气味一来，你知道吗？男人女们正色全场。怎么入口就变香的？对对，好神奇，好厉害哦。阿妈，那你们就加油啦！而且他还这样子，就是说，啊，敢不敢呢？难怪小碎一点，可是我碎一点哦，哎，然后为他们所有人去磨。对，欢迎收看姐妹亮起来，欢迎今天的恰娜金生团。今天节目邀请到被天才阿妈喂饱饱的来宾们，来和大家一起分享他们童年时期最熟悉的阿妈秋肉菜。而节目当中也邀请到另类的美食专家、营养师黄淑慧，和大家一起分享阿妈煮的菜，好吃跟健康的秘诀。有一句话是这么说的，就是。 有妈的孩子是个宝，但是其实有阿嬷疼哎，孙啊才更是宝啊！真的，像你们家现在应该就有这种状况。真的，这样以前我小时候不好吃饭，我妈一巴掌就过来了，没有再客气的。你看我的脸，好那么圆润，我不是天生这样，我小时候是瓜子脸，你不相信？你看我的耳垂分开的，对不对？小时候是合起来的，你不要那么夸张。 我儿子不吃饭到处乱跑，我妈还在那边吓。我说妈，以前小时候你已经一巴掌过来，为什么他现在你不处理？因为你妈错一张，当然要我儿子管我什么事。真的是差很多，所以听啊，跟啊，甲听啊，孙是无同款。对，听说今天来的特别来宾呢，都是阿妈听啊，就听啊，就金孙的对啊。啊，真是味都是金孙。都是金孙。可是长得好像不太一样哦。当然阿妈不一样，当然不一样。而且听说有一位很特殊的金孙，还出唱片呢。哎呦，欢迎随意啦。但新歌，新歌男人的性命，男人的性命，对。能你呢心，不是一座孤的，伊曾经写人别过。 小时候是阿妈在煮菜，阿我去唱歌给大家听。对啊，这是他唱歌起来哦，感觉特别帅，你知道吗？陈随意，第十四张专辑啊，第十四张。对对对对对对。那但是小的时候跟阿妈感情有很好吗？对啊。如果不是阿妈的话，我现在也不会住在这边。是吗？真的，陈随意这个随意习惯不明啊。啊，该不会是阿妈回吧？对，因为我们大龙出丁。 我们家都出男生哦，所以名字都是阿嬷，不是不是，只有我一个人，只有人叫随意，不一样，其他都其他都是正常的。也不是说我的名字不正常，我讲的也麻烦，就是他们中间都一样的照牌的嘛，可是我会叫随意，就是因为我们村庄一个诊所的。 的小孩子换，嗯啊，对哦，哎，本来要搞换，那为什么没换呢？啊，还是命运就不一样。本来大肚子的时候就已经讲好要换了，结果说我哪个生十十八，因为对方是生了六个女孩，哎呦，对，所以刚好平衡一下。那时候没有什么超音波，所以其实生出来才是让男生女生，所以说啊，你那生在话，十八，我哪个生出来个十八，真的对用啊，对啊，那结果我妈先生，因为大概前后差一个月而已，我哪不生生，哇，马上十八，哇，哦啊，所以还是要先记户口嘛，因为对方还没生呢，先记户就对，就随便举个随意好了，因为如果改天换了。
又要改名，再重新换名字，不止改名，他连姓也把你改了嘛，所以你一定就吼什么名啊？没有，没有那么注意啊，随便写一下。对对对对，你现在取什么名字，没有什么意义，是哦，就取随意，是，对，啊，结果没有改了。对方一个月以后，对方生了，哎，真的是女生啊，那怎么后来嘞？有要来换了啊，就那个包金，那就拿着要来换了啊，因为对方是诊所嘛，还蛮有钱的，就拿很多糖果、饼干呐，啊，结果我哥哥那时候也。六七岁了，他们知道大概知道是怎么一回事，啊，被挖被了，就哥哥他们就舍不得，对，就开始哭，然后就把糖果都丢掉，然后一直要打对方的人，是，对，然后就整个这样子愤了一下，我阿妈说好，那不要换了，我们还是自己养，所以这个名字就留到现在。哇，对。也是当然有这一段典故，对啊，如果那时候换了我那个，我是诊所嘛，我现在应该也不会真随便，不是，我现在可能也不会当厨师，也不会唱歌，我现在可能如果不是律师，最少也当个医生。哎呦，可是那个没有比较好了，那个没有比较好，对，我还是很开心。阿妈听了会难过，没有没有没有，会不会就变表示说他曾经这样想过？笑型在这边就是最好的，不会不会，可是现在这样也是命运啊，对啊，哦，我也是阿嬷，从出生就是阿嬷带，然后从大概2岁多的时候，爸爸就过世，然后妈妈因为那时候还很年轻嘛，她就在改嫁，所以我从小就跟阿嬷一起住，到长大，阿嬷你也知道那种。哦，那个打呼声，那个震响不得了，真的，那每一天都在比大声的啦。但是那个小时候到现在，就觉得说好像是一种习惯。然后我还记得，对，就是好像没有他睡不着了。果然，10岁那一年，就是上台北的时候，晚上自己一个人在房间睡，又觉得说睡不着，哎，就好像缺少了一点什么。阿嬷的那个震腔好像变成是我的安眠药一样，是，对啊，就是一个习惯，是一种安全感，对对。然后现在习惯之后回去，我跟阿嬷睡又觉得又睡不着，因为越来越大声。像我小时候，因为我爸妈想很，在我们好像5、6岁的时候就分开了，所以然后在我的那个年代，我爸妈他们是要北上去工作，我外婆家他们是种田，我外公也是，他们是务农嘛，所以我们每次只要暑假回去的时候或寒假回去，都要去up水。就是都要去提水，是什么？提水，对，就是那时候是用那个这样子，然后把水从溪里面打，对对对，然后把水打上，是从溪里面引上来的，就把水打上来，对。然后那时候其实，对阿嬷的印象呢，都是我们都是放假的时候回去，所以阿嬷就会很期待我们可以回家跟他们聚，然后所有的孙子在放假的时候都会回去。对，所以以前对阿公阿嬷印象很辛苦，他们那时候务农的时候，一把菜这么大一把，手都抓不起来的地瓜叶，这样一把才10块或15块，在运动公园旁边卖。那最难过的是要离开的时候，真的很像那种就是电视上演的，每次只要放假收假。回去的时候，但是坐在车上，爸爸妈妈会来载我们嘛？那坐在车上的时候，就那个车窗摇下来，就要跟阿嬷再见。然后阿嬷呢，就是会塞2000块、1000块给我们。那你想看，那一把菜才10块，可是他存的那个零用钱都会给我们这些孙辈的，就是可能一个人多少钱？真的，对。那可是没想到陈英文他们也都拿了。心意。我妈小时候都是一块5角在给的，而且我阿妈那时候因为年代不一样，我阿妈那时候，我阿妈那时候钱她是用塑胶袋，然后用球铃啊，束得很紧，然后那个裤子这边有个暗袋，再塞进去，塞进这个暗袋里面，对对对。哎，以前有的阿妈钱是放这边呢，有时候去买菜就从这拿钱，很有温度，就拿了啊！我爸爸妈妈在车上就是说，阿嬷阿公这么辛苦赚的钱，你怎么可以这样子拿？就以后就不要拿，就给他们留着自己用。啊，开始不要拿，阿妹拿，妹拿，阿嬷妹拿，妹拿，阿嬷开始这个车窗要摇，快要到底的时候就塞丢进去，而且有时候跑车子这样丢进去，哇，阿嬷真的是超厉害的，对，阿嬷的心，对，所以现在就是在比赛说，开始喽，但是阿嬷也会给我们一些阴影哈，比方在我们的童年的过程里面，有童年过程中，我阿嬷曾经有一次做一件让我非常吃惊的事情，自此之后我不敢，就是看到鸭子我会怕啊。就
是鸭子，因为我以前在夜市玩打弹珠的时候，有时候会送乌龟、送斗鱼，然后送鸭子，然后我就把它带回我台北的家，活的小鸭子哦，黄色的这样子，活的，活的，那我就得到很开心啊，然后那。老板会问我们可不可以养，我就带回家养。一开始小小还可以养在小笼子，哦，越来越大呢。他大到本来会长，本来会长，一直不在家，长在隔壁。对，然后他就大到我必须要养在厕所，哦，大到整个会跟在你旁边，已经会有人性的那种的那种。然后后来我就想说，算了，对啊，太大了，我已经没有办法养了。然后有时候开始要二专要毕业要去要开始去工作，就把他带回去宜兰给我阿妈。那我就跟阿妈说，阿妈，这还有阿给你饲，因为我无法度甲饲啊。阿妈，阿妈，嘿啊，而且我是怎么发现的？因为我们家有那个医疗啊，会拜拜。那个医疗啊，拜拜不是都有三牲什么的吗？我就看到有一只这样子躺着。有意思吗？对，睡着了，他的头也在那里。对，而且躺着看陈一文走过去，他还这样。我觉得实在你来啊，太像了。那我就忍不住问说：“阿妈，阿外在哪里？”然后阿妈公阿土鸡呀。天哪！阿妈指那只鸭子，那鸭子还这样。对，喜欢，其实喜欢，喜欢。你一直都很大。交男朋友不要带回去给阿妈看。哎，太冲了你啊！就趴在桌上。接下来压轴了，哎呦，压轴了，这个不讲，他跟阿嬷有什么交缠交错的关系，可能没办法。对对对，前三个这么精彩了哦。诗琳加油。诗琳，我是因为我爸爸过世之后呢，然后我妈就改嫁到日本，然后那时候我大概国小六年级，那妈妈就准备要帮我移民过去，然后阿妈就说啊，你要准备一些东西什么的，可是我就舍不得阿妈，我就说我不爱去啦，我不爱，我不要去一个陌生的国家，我不要去那个地方。然后我阿妈就说你公因啊，你这个公因啊，就说你怎么不跟妈妈去享福啦？好有感觉。对，他说你怎么那么笨，怎么不跟着妈妈过去？我就是不要，我就是要留在你身边。所以阿妈很疼我，因为我们家我只有两个舅舅，我们家我是独生女，我没有兄弟姐妹，所以奶奶也没有女，也没有就是鼻子都红，对对。所以奶奶就非常非常的溺爱疼爱我，对。小时候有什么好吃的，不会给舅舅吃，都留给我吃。是，所以就会留给他的儿子哦，真的哦。所以遥控器永远在我的手上，看卡通影片，然后两个舅舅要来抢，他说：“好一啦，你卖个手啦，好一看啦。”对，所以两个舅舅都抢不赢我。对，所以就有一句话是这样讲：阿妈觉得饿，那就是有一种饿叫做阿妈觉得你饿。对对，所以每次遇到阿妈都会一直喂食，对不对？是，所以小时候对啊，而且他还这样子，就是这样。他敢不敢卖？然后对，咬碎一点，是咬碎一点哎，然后全家挖住那个眼袋，敢不敢卖？然后给他烫掉孙了。对，然后喂汤还手先去摸，对，确定要温度。先吃手先去摸。不管你说什么，说啊，阿妈还小秘密讲，那就阿妈讲卖闷就嘴巴张啊，对阿妈就他们对对修呢，阿妈没骗你，吃到肚子还不知道吃了什么东西。会不会就是陈英文那一只鸭子？没有，阿妈就会说跟我说阿妈这汤看给就烧啊，没啦，我都要手痛起来了，烧啦。可是因为有的时候因为家里兄弟姐妹多嘛，对不对？难免会想要先尝一下阿妈刚做出来的。对，有时候尤其刚做起来就特别想吃。对，尤其像我赌上我们家出丁，然后我们堂兄弟姐妹十几，特别多，加贼狼十七个，只有两个女生，有时候会抢不到菜。所以都住在一起啊，年纪都差不多啊，都放学小朋友，我拢结伴兄弟啊，拢规规日缠在咧佚佗啊。然后如果看到我们家三楼烟那个烟囱在冒烟的，对，阿妈咧煮物件，就赶快跑回去啊。所以说。厨房照看来就稀微，就哦，真烟蓬蓬。可是因为阿妈在住吼，我们去跑到旁边，阿妈就会拿东西给你吃。哦，然后拿东西，哦，没有，不是幸福，阿妈是拿东西叫你赶快滚出去，不要在这里吵。因为那么吵，因为厨房有灰啦，有锈，危险，很危险。然后就叫就赶快，所以。大家都要抢第一个，第一个进去有了，第二个就没有了，后面就没有了。对，后面就没有了，大家抢第一个。有吃过什么好料的？
有一个我到现在印象还很深刻，就是我阿妈只要大拜拜都会杀鸡杀鸭，弄个台精神啊嘛，对啊，鸡鸭鱼肉龙舞，对对对，然后那个鸡鸭鹅那个尾椎啊屁股，哦，鸡屁股，不是整个屁股，整个屁股不是整个屁股塞下去，是它上面有两个黄黄的那个是不是？对，一个就像胶囊一样凸起来的东西，有吗？有有有有那个是什么啊？那个我们叫 hen。因为它吃起来是真的有个腥味，所以我们都叫那个叫很，真正的学名我也不知道。腥啊，腥味。我只知道叫很，可是后来我去查，因为那个有的人不敢吃，有的人说很臭，有的人说。对啊，通常都会把它弄掉。有味道，可是我很喜欢吃。你很喜欢吃。对，所以我阿妈，所以你喜欢很。叫阿妈帮你留。只要有那个，我阿妈一定，我阿妈不用讲，他会挖起来，然后看到我远远看到的时候，水也来。水对，然后我姐水也来，然后我就跑来啊，就惊了，然后我就吃了就走了。哦，对，然后后来可是听说那个吃了不会再听起来皮肤不是，后来我查起来那个好像是就是那个家禽家畜他们那个里面都是一些有毒致癌的东西。啊！所以我应该是天生。阿妈是这样子养你的，荷尔分泌物。不晓得，因为我算是天生一匹马，可以活到现在。我吃蛮多的，我小时候吃蛮多的。真的，我听人家说吃假不会追。也有人讲说，对对。我记得我小时候也有人讲说，假那个很好像是对器官的，我不晓得以前在讲的都有可能啊，你今麦就搞唱歌，我不晓得啊，这个要问老师，要问老师啊，对，是要问专家啊。这个那你看以后就唱歌，到底要明仔在菜市啊，还不会去台龙杯？台龙杯，我不会去，我们不会记录，对不对？我们不会沉水印的功能很能量。陈随意阿妈秋老菜，美味无敌，全场惊呼！此片大小的餐馆，我从来没有看过这道菜。没有吃到这一道菜，我也没有看过。大肠头，然后里面是肥鳗鱼进去。哈？那个鱼肉好嫩，很嫩，很嫩。哇，真的好好吃啊！我看完眼睛都亮了。不开玩笑，真的很好喝。我们不会沉水印的功能很能量，今天他没胡闹，是自入吗？老师，那个到底是什么？一般来讲哈，那个是属于应该有两个部位啦，那个肛门，然后应该鸡屁股嘛，就是肛门旁边它有一个叫做微子线，那有一个部分叫腔上囊。那微子线事实上就是脂肪的地方，所以你会发觉我们把那个鸡屁股切下来的时候，其实完全没有肉质哎。没吧，它就是一些脂肪，所以是微脂腺，它是分泌一些脂肪的位置，也就是那个 hemi 啦，就是它本身就有那个味道啊。你如果单纯看它，它就是脂肪，所以你讲假的皮肤因为就是油脂嘛，哦，就是油脂。可是我要讲的就是因为它是鸡屁股啊，所以事实上肛门的地方你排泄物啊，那鸡也不会说我要擦屁股啊，对不对？它排泄完了，它到东脏西脏。地板碰一碰，这边碰一碰，所以其实那个地方事实上是比较容易污染的地方，细菌啊什么是比较容易残留的。那至于我们刚才讲的腔上囊，它事实上是一个淋巴组织，就像我们人体我们的腋窝啊，都会有一些淋巴组织的位置。我知道网络上有很多留言说啊，因为它是淋巴组织，所以它有致癌性，什么白血球啊、巨噬细胞会去吃一些病毒，所以那边会残留。其实不是哦，我跟大家分享那个观念，我们的淋巴组织是的确它是制造我们的所谓的巨噬细胞啊、白血球的位置，可是这些军队是出去打仗的。就是你什么地方感染了，比如说我鼻腔感染，我喉头感染，我是到这个地方去打仗，而不是停留在那个组织里面打仗。哦，会移动的。那个，对对对，所以那个组织本身其实是不具有任何的所谓的什么细菌啊、病毒会留在那里，是不会。哦，还好还好。所以是不至于，但是会我要跟分享的就是，因为它是所谓皮脂腺，所以它的脂肪含量真的会比较高，吃多了的确是容易发胖，而且因为它是动物性的脂肪。所以饱和脂肪对身体也不是那么好，所以偶尔常常可以。那你如果要吃清洁就很重要。那这是随意最爱的部位啦，哈。随意最爱的，你不喜欢？阿娇嘞，阿娇你最爱的部位是？我觉得我最喜欢吃的是阿嬷。我刚才说阿嬷很会煮嘛，但是我觉得阿嬷都有个通病，是你千万不能让她知道你喜欢吃什么。哦，要不然以后会一直煮。对。哇，我因为我很喜欢吃阿嬷焖的油崩。就是油饭，哇，油饭真的好好吃哦。然后因为阿妈知道我喜欢吃，然后因为上了台北，偶尔回南部一趟嘛，然后可能有时候放假啊，然后没工作，可能一个礼拜啊、两个礼拜回去，完蛋，一个礼拜全部吃油饭。过
好笑话、啊。那回来台北会不会管理员都认不出是你？差不多，大家看到我胖，你又回南部了是不是？就而且阿嬷有一个厉害的地方，说是肠胃。我觉得他肠胃很厉害，他就是节省，不喜欢浪费食物，所以有时候阿嬷都会一大锅啊，然后因为大家吃到会怕，所以吃每天吃的量都会很少，然后偷偷去外面吃别的，然后变成是剩太多嘛，然后一个礼拜放在冰箱，一定会有一点点味道会偏掉，也会比较干，所以我们刚吃的时候就会觉得哦，尾巴吃就会觉得哎呀，阿嬷这个好像不能再留了这样，然后干不，也他会吃，没啦，这瓜好好吃的哦，你莫买假我假。他就会把它全部吃完，吃掉，然后他都不觉得他已经有点酸掉了。尤其是牛奶，我觉得他厉害是这个。有时候牛奶过期，然后一两天、两三天，然后说阿妈再过期，不要你要淡掉啊。伊讲没啦，还两三天尔，无要紧啦。我讲你带姐姐落屎，伊讲我都没有老嘞，我都没有老。他为了不想要浪费，就想要老。哎，结果他真的还是不会老嘞。所以我说阿嬷肠胃真的很厉害，他是我永远在跳菜，因为他身体可能已经适应了那些，有可能。阿嬷在阿嬷的眼里没有东西会坏，对，其实觉得冰箱冰着都不会坏。真的，什么鸡鸭鱼肉放在那个冷冻库有没有？哈，放了一年半年，他都可以拿出来吃。真的，对，你看那只鸡死得多冤的，死了半年都没办法露头。阿嬷真的就是觉得我们好像都永远都是会很饿，很多东西她都会塞在冰箱里面。常常回来的时候，冰箱都会有那个，以前是一个塑胶袋，然后夹链袋里面放绿豆汤。哦，有有有有。冰打开之后就这样子压出来，有没有？对对对。有，以前会自己做做那个冰糖。然后还有那个冬瓜。然后那个袋子还印一个长得很奇怪的米老鼠。对。那很多冬瓜茶，然后你要有个细吸管这样插进去，然后吸，所以包装。那时候冰箱有很多这些，回去的时候阿嬷都会煮粉圆汤啊，或像我们怎么煮粉圆都会黏住，有没有？阿嬷煮的粉圆就很干净，粒粒分明，然后很好吃。就是这些甜汤什么小孩喜欢，还有仙草。对哦，它那个仙草会弄成一丝一丝的，有没有？然后你就是，哎呦，那真的很好吃哎！吓到我口水。做那个九层糕，捶那个桂啊，哇，太好贵。对，然后甜的，有没有？手艺好好。对，就是这类东西，还有粽子一定是自己包，减重绝对是自己包的。然后因为他的以前的厨房是灶咖，就是连我们洗澡的那个柴都是要自己烧柴，那种煮东西最好吃。到那个要泡澡，小朋友一次可以洗三个，有没有那个泡澡？大脸就对，然后就泡三个孙子在里面啊，泡泡差不多了，差不多就擦一擦，就那都是我们小时候的回忆。对，对啊，我们不睡觉就唱虎姑婆的故事给我们听啊，对，就烧纸头，然后我们就不敢去上厕所。我印象中我阿嬷的耳朵非常的好，很厉害，因为我放学的时候啊，我就是我们家是五楼。公寓嘛，啊，就是在爬楼梯，我就觉得奇怪，啪啪啪啪啪啊！只要门一打开，我就发现我们家的那个饭桌上面已经炒好两道菜了。他就叫我阿玲哎呀，啊阿玲哎，你等哎，进来进来，那菜炒好啊，饭家己去那个去舀，对，就很厉害。我说阿妈，你哪知道我等来？我听你的脚步声，你就底下在唱歌呢，嘛知道你等来呀？对，所以我就觉得，我现在回想起来就觉得是阿妈真的是很疼爱我，阿嬷有心电感应。哎，而且你看听那么多哈，刚刚吃过便当，怎么肚子又饿？对呀，这个阿嬷秋罗菜听起来就是。可是今天有带来吗？有带来吗？真假？记忆中阿嬷的味道，那个是不可磨灭的。每一个都带来，我是试着，我是试着做，但是不见得做出来是一模一样，但是就是想着传承阿嬷的味道。对。那看他做出来的到底是什么样的大菜，一起来看看。哇，你看，哎，所有的配料它都带来了，对对对。然后，那首先这一个是这一道是我最怀念，已经三十几年没有吃的。哦，对对，而且我小时候就是鸡后面的那个，不是不是不是，这个厉害多了。哎呦，这是为什么？是很厉害，他会敲打桌面，对，敲打桌会打鼓，这个其实会打鼓。这因为我小时候我家是养鳗鱼的，我阿嬷她就常常哈就用这个鳗鱼，这个已经煮好了。哇，怎么长跟我想的不一样？这个你因为您刚讲的是鳗鱼嘛，对，
那这一圈是阿忠进去的，大肠头，是不是？这个是大肠头，然后里面是宅鳗鱼进去。啊？对，所以这个菜名叫做清炖肥肠鳗鱼。哇！然后小时候我记得我看我阿妈在做啊，嗯，她是那个鳗鱼是活的，这怎么塞进去啦？不用塞，不用塞，因为对，因为鳗鱼它找到洞它就一直钻，跟就跟泥鳅一样嘛，跟泥鳅。哎，为什么它听起来怪怪的？对啊，找到洞就钻。对，所以你其实我们是一个很健康的节目，真的啦。嗯，而且我觉得他们的前一辈、老一辈的很有智慧，因为他活活的，他钻进去里面后，他因为鳗鱼外面有一层黏液嘛，嗯，那个黏液会就是会把它保护住，那个营养不会流失。不用，我们从后面来好的。它怎么看起来会有痛痛的感觉？为什么？什么给阿公吃？阿公吃了，阿嬷怎么办？就是给阿公吃，阿嬷也要怎么办啊？不是，其实那你怎么套进去的、啊？大肠头啦，他就自己钻进去啊，那个他真的自己钻进去了。看一下影片，看一下影片。哦哦哦，制作过程是这样啦。对，是活的，对不对？你看，你看他那个手法哦。天哪！有没有？有没有？哇！哇！哦，有没有？哇！得了啊，阿嬷生几个？哇！这个过程就是软桥变天条的过程，阿嬷生八个哦，你看有没有？没有，阿嬷生，我们有在骗人吗？没有吧？哎呀，天哪，太好笑了！而且其实啊，哎，鳗鱼真的是好东西，当然，你看哦，从以前哦，那台湾人是养鳗鱼的大国，可是大家舍不得吃。都外销日本，汤里面汤头就是那个工艺方中药材吧？对对，就那个冬龟川芎勾甘地，对对对对对对对，好香哦！对对对，那这个会有刺吗？有小小小的哦，真的。所以哥，你刚刚说吃了会敲桌子，按我们女生吃了也会敲桌子，会打老公。我们可能不是敲桌子，会打老公。来，香哥，哎，对对对，哇，汤好好喝。这个汤很，这个汤好喝，哇！其实它整个镜头已经爬到那个汤里面了，对，哇，已经炖两个小时，嗯，哦，汤真的，这个汤真的，我喝完眼睛都亮了，不开玩笑，真的很好喝，你这个有中药香，但是不会有那种中药的很苦的味道，这个是专注还是你那个喝起来是专注的，哦，这专注，因为那个枸杞本身就会甜，哦，这好好喝，真的真的。眼睛都亮起来，还有吃那个大肠鳗鱼的部分吗？你可以吃，它真的有刺，刺蛮多的，刺蛮多的，要小心，要小心吃。哎呦，那个鱼肉好嫩，很嫩，很细，所以鱼刺也很多，所以要小心吃。对，刺蛮多的。哎，这真的，我做那个厨师做30年，到现在我在外面。吃片大小的餐馆，我从来没有看过。没有吃到这一道菜，我也没有看过，我也没有看过。因为刚刚那手法只有你会。客气了，客气。然后还有一个，应该是现在大家如果想到阿嬷都会想到的，因为以前乡下没有什么很多好的食材，像现在这么方便，所以很多季节性的蔬果，阿嬷都会把它腌起来。腌起来，对。像这个是那个冬瓜酱。酱冬瓜，哎，这个我们现在台北人只看到罐头的，你对啊，一罐没有，这个是我家那个龟昂哎，我过来的，所以冬瓜大出团的时候就做冬瓜啊，早上配稀饭啊，笋啊，把笋已经做笋啊，哦，这应该是龟昂啊，腌的，对，是中小菜，对对，然后。红龟啊，大出型就做红龟啊，龟啊包，对啊，菜头大出就做菜包，菜包，对啊，所以今天就做一道很熟悉的酱瓜鲜科，这感觉就很下饭呢，标菜，就当归金鹅，当归金鹅，当归金鹅，对，当归金鹅，哇，哎，一开始第一个人就这种菜，我们后面怎么办呢？这很难弄啊，因为他都把阿嬷的那个压箱宝一用那个都拿来了。好香，闻到哎，有哦。
哎，他把它压成一小块一小块，对对对，那个味道味道很容易就快出来。而且这种腌冬瓜，它可以做蛮多，像刚刚的汤里面也蛮多，汤里面有腌冬瓜，对不对？嗯，有一些鸡汤里面也会加。主角已经下来了，我刚才也稍微把它烫一下。哦，先烫一下，烫一下水而已，不会有腥味是吗？还是？不是不是，因为以前阿妈在煮，没有在烫的啦。对，阿妈直接对啊，直接啊，有吃到沙子就算加菜。啊对。哦，阿妈自己吃自己做，阿妈来了，阿妈来了，阿妈来了，吓人，就真的，就干咩？哇，可以来试吃一下哦，好棒。嗯，哇，我的饭好吃哦，白饭甜哎，很咸，可是很干。哎，有白饭吗？真的真的，很搭哎，非常好吃。陈随意复制阿嬷的独门料理，清炖肥肠鳗鱼与酱瓜鲜蚵，不止让人大开眼界，而且吃过的保证都说赞啦。其实鳗鱼是真的一个非常好的蛋白质的来源。对，那日本人在夏天他们都是要补元气，吃鳗鱼。为什么呢？因为它的脂肪含量低，蛋白质含量很高，而且它蛋白质是质地非常好的蛋白质，还有它很有丰富的维生素 B12、B6、铁跟锌。他们刚才在敲敲敲敲敲敲，其实原来就是在这样敲，很重要，很重要。因为它的锌含量、铁含量很高，所以可以帮助我们补血，帮助我们的精力的来源。要细胞分裂就需要锌。所以当你锌含量足够的时候，你的细胞修复的顺畅，其实你本身精力的来源就很好。是，所以不是男生哦，对，女生也很重要。女生要有些回应。所以你想要孕育下一代的话，哎，它是一个很好的食材。那特别我要讲一下，不单只是对老年人啊，对坐月子的妇女其实也都很适合。赖慧如复刻阿嬷菜，又臭又香又营养，气味一来，你知道吗？感染你们，震慑全场。怎么入口就变香的？对对，好神奇，臭豆腐好厉害哦！阿嬷觉得很好吃，真的，而且因为豆腐本身就是好的蛋白质，所以对上年纪的牙口比较不好的人都很适合。那刚才子瑜你要问我，你说阿嬷是宝，我们该怎么去照顾她？真的是宝。那所以我们要常常去替阿嬷或者替阿公着想。我想跟大家分享一下，因为我们大家年龄越来越大，老年人呐，不免你一定会面临三高的问题，高血压、高血脂、高血糖，所以不妨我们为长辈们往这个方向去着想。好，你怎么样去预防他们这一块？你知道这一块做得好，其实他们的身体的循环健康就可以维持得很好。哎，其实不只是阿嬷，你看像我们每天那外食，我们也需要高油量啊，高这个油脂的，对不对？我们这样也要注意。没有错，真的是啊，那不是说到年纪大了，刚才过三高了，应该事实上，中年以上。甚至我是感觉年轻人外食多的也应该就要注意，我也觉得提早保健，对，要保健开始。其实我们要讲一下哈，我现在发觉哦，因为我们以前对老年人都说啊，你们汤加胸贼油，会太油对身体不好。可是我现在发觉台湾呢，正好处两端，你知道，这些阿公阿嬷们会处两阶段，一个哈，始终不会加油哎，因为惊啊，你知道吗？哇，太油了，我可能太胖了，我可能心血管疾病会怕，所以完全都不，身材用晒。好，提下永吹啊，马勒永晒，都完全没有任何的油脂哦。啊，另外一群呢是欧北家啊，青菜啊，好吃就好。所以你就会发觉有一些阿公阿妈怎么越来越胖啊，就真的有三高问题。啊，有另外一群阿公阿妈是什么，脸色很就是很干燥，皮肤会掉落，然后很精神体力就败啊。其实这个都不对，两头都不健康。所以你真的要对老年人做提供一个健康保健的概念，其实我们现在讲的是什么？用对油，除了你要用这个什么橄榄油、苦茶油之外，我们还会特别去建议，中老年人以上，你要必须每天适量的补充 Omega 3脂肪酸，也就是所谓的鱼油啦。好，那一般来讲，鱼油里面有所谓的 EPA 啊、DHA 啊，那我们就会建议他们，因为这一块哈，你没有特别去提醒哈，
通常就忽略掉裂甲不搞啊，这一块也会影响到我们保护这个老人家他们身体的循环的健康，你要做这一块你就要提着供他做补充的建议。是，但是老师你这样讲说要补充好的鱼油，可是市面上现在鱼油很多，对啊，我们要怎么样挑选才适合？鱼油的种类真的非常的多，早期我们的鱼油的就短量，大颗然后又比较硬，大颗对不对？因为它只有一半是 Omega 3，一半不是是嘛？那是早期的方式，萃取的方式。但是这几年我们的萃取方式真的越来越进步。它最近就是我们有所谓超临界流体沉析技术，它就是用一个很特殊的方式，把这些所谓的 EPA、DHA 慢慢的把它带出来，所以到达它现在可以萃取率可以达到96%。哇，对，比之前的56%已经差很多了，96%，而且96%里面，它可以依照它想要，我要把 DHA 做多一点，我就收集 DHA 多一点；我要把 EPA 收集多一点，我就把 EPA 收集多一点，所以它可以甚至把 EPA 萃取到95%。哇，就出来有90%就是我要的 EPA。好，那现在大家可能会问我说，老师你供什么 DHA 什么 EPA， 你阿伯会影响，都是 Omega 3，可是作用的地方不太一样。一般来讲 DHA 是帮助我们让我们的思绪会清晰一点，让我们的精神状态会比较有精神一点，还有让我们的精量舒适会好一点。那 EPA 是作用在全身，它帮助我们可以就调节我们的生理机能，让我们的代谢可以提高一些些，也可以让我们本身的那个循环呢更健康，维护我们正常应该要有的循环的功能。所以作用点不同。你看我手上拿的这个，就是我们刚才讲胶囊是变得很小了，对，真的跟以前的鱼油都不一样，它很多，而且很难吞，卡在喉咙，摸起来比较软的。对，事实上你们要买鱼油，真的要学着去看那个标示，看下面这个成分，而不是看这个上面写说500毫克，啊，有说哦500毫克，我讲能量我几千啊，不是，是你要看下面的这个标示里面，它就写了每一份量后面有写2颗，对不对？对。他说这个鱼油里面有了 EPA 也有 DHA， 它的 EPA 含有95%，所以它的2颗是1200毫克，那它的 EPA 就多少呢？就1140毫克。哇，很高哎，算高的对不对？很高，2颗。但是我要告诉大家另外一个问题，就是我们萃取的鱼油都是从鱼类萃取出来的，对不对？如果你是属于中小型鱼，像我现在这一只，它是属于中小型鱼的体鱼。哦，体鱼。体鱼，体鱼的体积不大。好，体鱼是小小的，对，小小的，它是小型的体鱼体脸，那你就可以不用担心污染的问题存在，而且我也知道他们都有做过验证，所以基本上我们也期待说，哎，这个是产品是有经过验证，没有所谓的重金属残留，没有污染物质的残留，那对我们来讲的确是会提供更好一层的保护的作用。那老师请问一下，因为这个它假如说我们一天要吃2颗，是，那我们要跟阿公阿妈讲什么时候吃啊？其实一般来讲它是油脂啊，好，它是属于油脂类，所以当然是希望我能够跟着食物一起吃，所以饭后吃。那特别因为它是油脂，所以我的阿公阿妈哈，我也折你知道不？我也折，他就不太喜欢空腹的时候吃，干嘛怪怪，所以我们就会建议说，那你就饭后吃啊。如果肠胃功能好的，你说我扛包加不要紧，其实无所谓，好就没有关系。那就记得有一些阿公阿妈是习惯早晚一颗。啊，有些是说啊，我一天吃一次，就2颗一起吃啊，都 OK， 都很适合的，很好吞哎，对，就是因为它很小颗，哎，重点是没有腥味哎，它没有腥味，它们直接咬破了，我是直接咬破，对，咬破，对，是，哇，哎，其实不止阿嬷，全家都可以吃鱼油来补充嘛，对不对？这个太棒了，谢谢老师，谢谢老师。接下来哎，我们来看一下慧如的阿嬷有什么好料理。秋楼菜是什么？是臭豆腐。哎呀，怪不得超臭！想说谁没刷牙，怎么这么臭？不是，我跟你讲，它味道也许比不过人家，你知道吗？它用这个气味一来，你知道吗？感染你们，震慑全场。对啊，不得了吧？这个，但是听说臭豆腐越臭越好吃。对，要越臭越好吃。清蒸你怎么做？对，这个是。阿嬷会先把料先爆香，她会先用一些香菇啊，然后这个毛豆，然后还有虾米跟那个花椒粒，然后还有最重要一个是肉酱，新中华肉酱哦，然后去就是这个对，去炒，然后炒好，把料炒好之后呢，然后豆腐再放下去蒸，
这样。其实这个还蛮简单的，但是外面好像没有这样的做法。对对对，这个不容易，而且这个要赶快吃，因为放越久味道越大。对，没有，怕臭就是要边吃边讲，所以我们就来了。本来觉得很臭，可是吃下去之后就没有臭味。对，臭豆腐就是这么厉害，很香。而且这个酱啊，其实可以，如果没有臭豆腐的话，也可以煮面来拌面吃。对，哎，怎么入口就变香的？对对，好神奇，臭豆腐好厉害哦，真的好臭。太，要不要先把它开起来？而且已经很入味了，有没有？它其实不是毛豆，吃下去都是那个臭豆腐的那个。因为它这个豆腐里面有那个气孔，有没有？你咬下去，里面喷汁，整个 juicy 啊！怎么会这样？哇！阿嬷，阿嬷真的是超级阿嬷哎！那阿嬷觉得怎么样？阿嬷觉得很好吃，真的。而且因为阿嬷就是很厉害，你知道吗？你知道很你。勾扎时准哈，没有那么多时间去找准备那种新鲜的东西，所以像那肉酱罐头，我记得我妈妈小时候也是，几波用肉酱拿下去做个干拌面，然后就，所以它就是这种很及时的料理，对对，它就，但是更厉害的就是它加了花椒，那个香气就出来，对，然后豆腐本身就是好的蛋白质，它发酵。所以它的蛋白质是容易水解，就是容易分解、容易消化的。所以对上年纪的，或是一般来讲，我们的牙口比较不好的人都适合。很适合，而且还有毛豆。对。可是我要讲一下，就是因为它用了肉酱，所以盐分真的是比较高。所以你不要额外再调味了。对，没有。就不要额外再就是这样子摄取的话，就事实上就可以了。或者是说，你就把肉酱的比例降低一点点，咸度就没那么高。对。对老人家呢，可能讲会比较适合。是哦。对。拌饭、拌面。单吃都好吃。哎，谢谢阿哥给我们带来一个阿嬷特别的臭豆腐。好，谢谢。太棒了！哎，美食马拉松下面一位是，天哪！来，英文带来的是什么？你是哪一代？带来的是哦。阿嬷智慧超厉害，下饭好菜香喷喷。阿嬷流传给我，所以我现在做菜我也都会用苦茶油。是，而且阿嬷讲好得油会当够味。那我今天带来就是我阿嬷常常都会用苦茶油来做三杯鸡。三杯鸡啊，真的要白饭了吧？凉了也好好吃。对。绞肉哦，哎，刚刚臭之间还有一个香味，因为我阿嬷小时候很喜欢给我们吃这种酱瓜，它这个酱瓜它有一点梅子的味道，哎，我用一两条，喜欢吃梅子用。是用梅酒弄的吗？还是梅子？它是这种开胃菜的那种。对，哎呦，然后香，谢谢，吃一点点，它这个就是，对，它是吃脆的。它的脆好像在吃，真的是梅子吧？它像蜜饯那种脆脆的，对，很像蜜饯的感觉，对啊，很像啊。它这个东西摆在臭豆腐后面，还是有一点吃亏。不会啦，把它解掉，把那个味，对对，把那个油腻改掉，好像吃情人果。对，很像。以前小时候，阿嬷就是会怕，可能她没有煮到下饭的菜，她就会放一小盘在旁边，让你可以把饭也吃得下。因为天气很热，阿农还会有时候就是在对，一定要可以下饭的。她吃这个，然后再加这个。这个它就是有个清爽夏天的那种感觉。它不会像一般的那种罐头的那个花瓜那么咸。对对。你知道吗？它的酱香，那个酱油味也没有那么重。对。它是走脆口的路线。没错，而且它怎么？可以那么脆哈，对呀，有的会变软。它是不是有加梅子？我感觉它有梅子的味道，有梅子的味道，开胃。然后这个的话呢是呱呱绞肉，阿嬷就是绞肉嘛，绞肉啊，我自己有挑比较瘦一点肉，可是阿嬷都是半肥半瘦肉，对对，这样比较香。对，然后他们的呱呱呢会经过有像刚刚那个随意师傅这样子，他有稍微腌制过的这种呱呱酱瓜，然后他们自己有这个老酱瓜的那个味道，嗯，啊我。临时真的找不到那酱瓜，我是用台北鹅龟。哦，对，所以它其实还是没有做到我阿嬷的那个味道。不会，没有，这个已经很入味，而且那个酱油的那个醍醐的香气也都已经吸到这个瓜仔肉里面了嘛。对，我觉得小孩子一定超爱的。对，它就是拌饭很好吃，但是我其实，在做这道菜之前，其实我没有。我没有做过这个菜，就是因为这个节目，我就是回想我做了三次，这是一个记忆的味道。对，我就做了三次。
次之后，我觉得啊，这已经是最像的，可是他还是没有。可是你知道，这个过程中就是会一直去想到阿嬷以前小时候对我们的点点滴滴。就很多歌星有没有一上台唱完了以后说啊，不好意思，今天有点赶，有没有？我喜欢假客气。没有啦，真的啦，对不对？但治疗师要通过婆婆这一关。真的好吃啊，真的好吃，对对对，对 OK 的，而且它的尾工就细点，对，所以它用的那个腌瓜可能没有很多，没有没有，它的调味上面我是感觉很 OK， 因为它切成丁啊，对，它切成丁，其实那种散切丁是都 OK 的，看个人喜欢的那个质地的口感，事实上都可以啊，对，那其实我还是会回到你刚才讲说阿嬷会一半肥一半瘦，对，其实会比较有油脂的感觉，可是对健康来讲，我们还是建议尽量肥的少一点，而且已经介绍下一道，怎么一直还是有臭豆腐味道？因为没有袋子，这个没有袋子啊！而且我刚刚就心里想说，我明明在介绍呱呱，怎么没有呱呱的味道？因为阿娇这一道威力太大，不好意思，威力太大。阿嬷的味道太重。等一下，下一道菜也没有下一道菜的味道。很棒，谢谢英文的夸赞。好，我们要总司令，谢谢。哇，哎，来哦，臭豆腐，然后一个鬼啊吧，威力太强大，这个压力很大哦。来来来，可是我阿妈这个，我阿妈也是很厉害，煮茶油哎，因为我印象中就是小时候，我阿妈炒阿去大油，阿妈都煞拢搞讲，哎，用苦茶油，苦茶油，苦茶籽，又苦练的，又苦味，对不对？我到我现在就是印象中阿妈流传给我，所以我现在做菜我也都会用苦茶油，哦，而且阿妈讲苦茶油会当够味，所以我是直接会喝。那我今天带的就是我阿嬷常常都会用苦茶油来做三杯鸡。三杯鸡啦，真的要白饭了吧？而且它怎么凉了也好好吃，对，非常的不油腻，对不对？是不是？嗯，阿娇觉得怎么样？我原本以为用苦茶油去做。会有苦，就是会苦苦的，没有，不会，反而有点干干的味道。一种的，就是有一种茶籽香的感觉。哎，苦茶油三杯鸡之外呢，我们也要恭喜诗琳啊，对，阿莲啊，阿莲都出唱片了，哎，啊，这第几张？这是我个人专辑出道六年来的第八张，第八张，厉害厉害厉害，赢过人生。世间顶少的人最可贵，滴水的情分大过天。我是平凡的女人，人生梦已步登天，世间冰清不为最可贵，贪心的路上满荆棘，有情的人心坚持，赢过人生我甲你。谢谢阿嬷的爱啊，秋楼才给我们很幸福，太厉害了。当然也谢谢大家。聊下来，每个人呐都在想起他的阿嬷，真的。那种阿嬷的料理哦，是无可取代的。没错，没错，没错。也希望哦，大家看了我们今天的节目，有阿嬷可以孝顺的，有阿嬷的菜要好好的珍惜。是，谢谢大家今天的收看，记得就要扫我们下面的 QR code， 回答小问题就有精美礼物送给你哦。哎，谢谢大家的分享，谢谢。我们姐妹亮起来，下次见。拜拜。